这就是传说中的喷机，一会儿要喷这个屋顶，对，屋顶，两种顶漆，差不多都够的了。一种墙漆，还有一种那个底漆，底漆打那个拉丝儿的，弄完了就可以打底。等香胶，给那个所有这个天花这个缝胶打胶的，这都说完了，全是太多了。还有就是矿漆，两种矿漆，这是浴室的顶和墙漆，这是三叉管油底。接下来呢，拿灯照一下墙面，把墙面凹陷处都要补平为止，然后用砂纸磨平，然后用油漆覆盖上，基本上已经完成。一看就会，一学就废呀。